哎，鲜花花来，接新娘下车，不是鲜花花的事儿吗？让开，姐。大海他走了。大海，今天呢，我来当个主婚人啊，给你办个婚礼，好不好啊？好。今年雨水大，就算不闹环城团，庄稼都得烂地里。那艘庄稼不得有人吗？没人咋收来？村里不是还那么多人呢？哎呀，娶了上岁数的，就是一些婆娘，管慎用了。能收一点是一点，总比烂地里强。我这就回去招呼姐妹们。